1617年中六，物理UT第18条，咁题目就系话铁矿石007个重量系0.1 gram， 咁20日之后发生咩事？咁首先我之前咧就计错，咁就 decay constant 就已经系0.07啦，0.07 per day。咁咧，因为个 mass 咧系同个 number。of particle 有關，咁所以咧條公式 n 等於 n 零 e 負 kt 咧，我哋可以變成為 mass 等於 m 零 e 負 kt， 咁所以咧條方程式咧就會等於翻0.1乘翻二負0.0720，咁撳一撳機，乘翻20，負數 answer， 再exponential answer， 再乘翻0.1，咁所以答案咧。就會係0.246啦，咁答案最近嘅就係 A 啦。